你的国补 iPhone 16 Pro 都还没到货，别人的手机都已经要上手术台了。这台 iPhone 16 Pro 国行黑色，现在的情况是屏幕已经出现了，维修需求是更换屏幕总成，而且指明要3星屏幕。照常理来说，苹果16系列才发布了半年不到，都还在保修期，为什么还要到第三方来换总成呢？是太钟情3星屏吗？其实不是的，苹果的保修规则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了解过，它不是什么损坏都能保的，摔碰后的手机大概率都会被认定人为损坏而被拒保，所以这个时候才想起 Care 的好。虽然2年期的 Care 要价1599，但是对比换屏幕的高昂费用来说还是划算的。最重要的是 Care 是保意外的，这种情况下只需要支付一个188的服务费，就可以得到一个全新的屏幕，而且还是不限次数的哦。其他意外损坏只需要628的服务费。熟悉苹果的都知道，这个其他意外损坏代表了着什么，我就不说了，懂的人已经开始评论区发问了。手机检查完，除了屏幕外，功能一切正常，整台机除了屏幕左上角的磕碰外，没有其他损坏，而且手机的气密性也还在。拆下受伤的钢化膜，接着拆开手机准备换屏幕。大家都知道，苹果的手机屏幕是由不同的供应商提供，不同的工艺和生产条件下，也就会有些细微的差异。目前网络上认可度比较多的就是韩国3星屏，型号有 G9N、G9Q 和 G9C 这3个型号里 G9N 被更多人认可，还有另外一个供应商 LG 型号有 GVC 和 GH3， 它们之间排名大致是第一档是3星的 G9N， 然后是同为3星的 G9Q， 才到 LG 的屏幕。有兴趣了解自己手机是3星屏还是 LG 屏的，可以连接电脑，用沙漏或者艾斯助手都能检测出来。因为从 iPhone 15开始，苹果就改成了3文治的结构。好消息是后玻璃可以单独更换了，坏消息是后玻璃被加密了，所以拆开屏幕后看到的就是这样的隔板，而不像以前拆开就是内部部件。换个屏幕其实非常简单，就2个步骤：拆下屏幕，装上屏幕就可以了。当然，在装上屏幕之前，肯定要先做好内部的清洁，清洁干净中框的防水胶。听筒网也内嵌到了中框上，拆出来清洁干净，贴回一张新的防水胶。拿出官方屏幕，因为苹果屏幕混用的问题，你是没办法指定屏幕的，买到什么纯属运气，而且你只有拆封后才能知道你的手机到底是什么屏幕。有的兄弟甚至连买几台，就是为了用上这个3星屏，而唯一能一步到位的，也就是直接更换屏幕了，肯定也不会有人选择这种方案。屏幕装回手机里，从附送的原装螺丝套装里拿出新螺丝，拧回档把，清理手机内部的灰尘。合上屏幕了，拧回尾部螺丝，看到充电口和扬声器的灰尘就知道，机主多半从事户外工作，所以一些磕碰也是在所难免。对于泳衣这类工作，其实购买个 Apple Care 是非常划算的。接着开机进入系统，在部件与维修里已经检测到了新的显示屏，接着保压做回气密性。官方新配件都需要连接电脑跑回诊断，系统才会显示正品部件，而拆机件或者那些所谓的可跑诊断的第三方配件，显示的是已使用或者二手。手机在连接电脑沙漏检测 G9N 的开头已经显示出来了。不单是屏幕有区分，还有像电池也有分，德赛和新旺达，摄像头就是 LG 和富士康，硬盘还有3星、东芝和闪迪。不同供应商之间各有各好，主要都是混搭，都没得选。今天也只是讲个冷知识，大家都当个乐。好了，下班。